1感染引起本病的病毒有腺病毒、流感病毒、呼吸道合胞病毒、副流感病毒。细菌有流感性血杆菌、肺炎链球菌、葡萄球菌等。病毒和细菌可以直接感染气管支气管，也可先侵犯上呼吸道，继而引起本病。近年来，由支原体和衣原体引起者逐渐增多。2物理化学刺激，吸入冷空气、粉尘、刺激性气体或烟雾，如二氧化硫、二氧化氮、氨气、氯气、臭氧等，可以引起气管支气管黏膜的急性炎症。3变态反应引起气管和支气管变态反应的常见变应原包括花粉、有机粉尘、细菌蛋白质、真菌孢子以及在肺内银行的钩虫、蛔虫的幼种。急性支气管炎是指由于各种致病原引起的支气管黏膜感染，因为气管通常也会受影响，所以称为急性气管支气管炎。急性支气管炎的症状主要是咳嗽，通常持续长达3周甚至3个月。所有年龄的人都可能得急性支气管炎，但最常见的是5岁内的孩子。病毒或细菌都可能导致支气管炎，但病毒性支气管炎更为常见。吸入烟雾和化学物质等刺激性物质也可能会触发支气管炎。急性支气管炎通常是病毒感染导致的，所以一般不需要使用抗生素。但如果是容易发展为肺炎的高风险人群的话，医生也可能会开抗生素，因为肺炎是支气管炎最常见的并发症。比如下面这些人群：1早产儿；2 80岁以上的老人；3有心脏病、肺病、肾病或肝脏疾病病史的人；5脑性纤维化患者。急性支气管炎的护理要点：居室环境安静，空气新鲜，每日打开门窗通风2到3次，注意呼吸道隔离，减少继发感染的机会。2适当休息，发热者卧床休息，应经常更换体位，以便于呼吸道分泌物排出。3多饮水，食物营养丰富，不消化的饮食，体温超过了39度，可给予降温处理。每日科普：急性支气管炎是病毒或细菌等病原体感染所致的支气管黏膜炎症，是婴幼儿时期的常见病，多发病往往继发于上呼吸道感染之后，也常为肺炎的早期表现。免费在线 QQ111333020，健康咨询热线0728333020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